第5046集，云山雨道：“追捕夏若雪那罪女，就不劳烦林老祖大驾了。”林孝空一摆手笑道：“哎，帮人帮到底，我万虚既然答应了要帮你们星月神教平定叛乱，便断然不会中途离去，请你们放心。”云山雨和云梦泽相视一眼，心里俱是大骂。他们看出了林孝空的心思，无非是想抓捕夏若雪，拿去填充无神器碎片，积蓄能量罢了。夏若雪继承了清月女帝的衣钵道统，灵根灵气浓郁，非常适合拿去填充神器。林孝空自然不想错过，但夏若雪如果沦为了填充神器的材料，清月女帝的道统也要跟着湮灭了，这是云山雨等人绝对不能够接受的。只是请神容易送神难，既然把万虚神殿请了过来，想送走他们却是千难万难了。此时夏若雪与大长老古清河早就带着一批残存精锐弟子败走到星月界边陲，躲在地底之下。如今的夏若雪身披仙侠雪衣，周身月光流转，已然继承了清月女帝的衣钵道统，可惜根基未稳，就遭到了林孝空的袭杀，只能逃亡败走。大长老古清河、诸多精锐弟子皆是神色暗淡。古清河咬牙切齿道：“想不到云山雨那老狗居然请了万虚林家的老祖降临，他真是不怕死了，万虚都敢请，我星月神教的基业迟早要葬送在他的手上。”夏若雪轻声道：“大长老，现在该怎么办？”夏若雪继承了女帝衣钵，修为大有长进，但面对林家老祖林孝空显然还不够看。古清河微微沉吟，掐指一算，为今之计只有请轮回之主降临，我占卜未来无数因果，唯一看到的希望便是轮回之主，你是我们的曙光。听到古清河的话语，诸多精锐弟子们也是一扫颓废，眼里亮起了希望的目光。轮回为诸天至高，如果轮回之主真的降临，或许可以创造奇迹。不行。夏若雪听到要向叶辰求救，断然拒绝道：“叶辰准备突破心智枷锁，我们不能打扰他，否则他突破失败岂不是糟糕？”他与叶辰心意相通，冥冥之中他也感觉到叶辰快要开始突破心之枷锁了，如果在这个节骨眼儿去打扰叶辰，影响了叶辰斩家，那就麻烦了。听到夏若雪反对，古清河忧心忡忡道：“如果没有轮回相助，我们迟早要被林孝空找到，必死无疑。”夏若雪咬了咬牙道：“我继承了女帝先祖的衣钵，给我一点时间，待我根基稳固下来，我带你们离开。记住，不管如何都不要打扰叶大哥。”夏若雪盘膝坐下，开始进入修炼状态。如今星月界的空间已经封锁，但只要他能彻底领悟清月女帝的道统，稳固根基，便能够突破封锁逃脱出去。太上世界这么大，只要逃出星月界，那就彻底安全了。古清河和诸多精锐弟子们面面相觑：“大长老，等教主稳固根基，不知要什么时候，咱们不如还是请轮回之主降临。”一个弟子轻声向古清河道：“夏若雪就是他们的教主，只是新任教主，众弟子名义上尊崇，实际上依然以大长老为首。”古清河心乱如麻，知道自己的选择决定着未来的生死，他狠狠一咬牙道：“稳妥起见，还是请轮回之主降临吧。”当下古清河避开夏若雪，以自身鲜血为祭，汇聚意念，将诸多因果情报全部传递出去，口中轻轻吟唱：“伟大的轮回，降下你的威严，拯救我等于水火之中。”叶辰正在紧天虚之中为斩家做着准备，猛然感到天机触动，好像有谁在呼唤自己。他心中微动，手掌虚空一握，
便是感受到无穷无尽的天机气息涌现而来。是星月神教发出的求救信息。叶晨一个捕捉，顿时感受到了所有来龙去脉。夏若雪继承星月神教衣钵，执掌道统，本来一切顺利，但云山与云梦泽等人不甘就此失败，竟然请了万虚林家老祖林孝空降临。现在夏若雪等人岌岌可危，随时都有被林孝空杀死的危险。大长老古清河就向叶晨求救，他想着叶晨就算敌不过林家老祖，至少可以带他们离开星月界，免受追捕之祸。霎时之间，叶晨心乱如麻，太神和朱渊有危险，他没有坐视不管，如今自己的女人夏若雪有危险，他自然更不能坐视不管，但如今斩家在即，他岂能轻易离开？而且如果枷锁没斩断，就算现在去太上世界也不会有什么好结果。该死，叶晨咬牙切齿，但在思虑权衡一番后，他很快冷静了下来。还是斩家要紧，若雪，等我几天，等我心之枷锁突破，便马上去帮你。叶晨打定主意，他虽然很想马上去帮夏若雪，但自己枷锁都还未斩断，去了太上世界又有何用呢？唯有枷锁尽斩，叶晨才有足够的实力去征战太上。斩家是目前最为要紧的事情。叶晨连忙去找爷爷，爷爷正和任非凡在晋天城广场上布置着阵法。那阵法构造极其的怪异，不可描述。以叶晨的阵法造诣，居然也无法窥探其核心妙理，想来是源自五时空的诡秘阵法。叶晨走到阵法边缘问爷爷，阵法好了吗？叶邪神回头笑了笑道，不用太急，明天就好了，你明天就可以开始斩家。想突破心之枷锁，内心一定要沉稳淡定。太神山那边以及我那孙媳妇的安危，你暂时不用担心，这段时间里她不会有事。叶晨脸颊一红，看来爷爷也知道太神和夏若雪的危险。既然爷爷都说夏若雪短时间内不会有性命之危，叶晨也是大感安心道，是爷爷。叶邪神继续布置着阵法，又看向任非凡道，明天斩家必有惊天恶战，我看过未来，你六成可能要死。任非凡淡然道，无妨，我若死了，叶老你替接我守护轮回便是。顿了顿，任非凡又有些好奇地问，对了，最后是谁杀了我？是无天还是羽皇古帝呢？叶邪神道，不，不是他们，是最后杀死你的人就是你自己呀。任非凡嘴角扯了一下，明白过来，哦，是吗？是我的心魔。帝释天有这么大的本事能引起我的心魔？难道他的心魔大咒剑在明天真要突破到第九层吗？叶邪神只是微笑，并没有回答什么。叶晨呆呆出神，只感到山雨欲来，明天的斩家无论成败都注定是惊天动地。轮回最后斩家在即，虽然晋天区极力掩盖消息，但虚空里弥漫出的轮回气象却是无法掩盖，这是轮回即将崛起或者是即将陨落的大气象，生死交融，阴阳双生，无边无际的气息弥漫出去。诸天万界所有生灵都有一种奇异的感知，他们感知到明天就是诸天万界命运决定性的时刻，若轮回枷锁斩尽，则轮回当立，摧枯拉朽，势不可挡；若斩家失败，则轮回覆灭，从此世消失，世间再也没有建立轮回秩序的可能。与此同时，旧日盟魔祖无天也感知到轮回斩家在即，除了轮回之外，他还捕捉到另外一股特殊的气息，那是另一个他归尘的气息。我那善念化身
也准备明天跟随轮回之主斩家吗？魔祖无天喃喃低语，如今他只在魔帝体内的魂种已经萎缩，只怕万年时间内他都没有再夺舍的可能，而他这副旧日残躯也不可能再支撑万年岁月。永生之主和几头旧日星兽就站在魔祖无天的身边，皆是忧心忡忡。永生之主道：老祖，若夺舍魔帝失败，就去夺舍那善念化身吧，那个叫归尘的小子就是你的化身，他比起魔帝或许是更加完美的容器。魔祖无天轻轻摇了摇头道：那具化身善念太厚，我师兄当年打造出来的时候恰好五瑶小姐出世，她受过五瑶小姐的赐福，天生至善，我若夺舍融合，只怕那善恶冲突，道心有崩灭的危险。永生之主道：魔帝魂种已经萎缩，如果不夺舍那归尘，老祖你只怕再无崛起的机会。魔祖无天一阵凝重，掐指一算道：未必，明天轮回斩家，我们这边胜算有五成，若是成功阻止甚至斩杀轮回之主，瓜分他的鲜血气运，我必会衰朽而死。他始终是不想夺舍陆尘，因为那风险太高了，他宁愿去谋杀轮回之主。永生之主大惊：轮回气运滔天，上次阻止他斩家我们已经失败，难道这次竟然还有五成胜算？魔祖无天笑道：光凭我们当然不可能有五成，但联合万虚足够了。夜幕降临，地狱界界王殿深处一处暗室之中，烛火摇曳着，帝释天盘膝而坐，默默修炼感悟。他已经感觉到自己距离最巅峰的心魔九层天只有一步之遥，就差了一层窗户纸，只要捅破这层窗户纸，他就能登顶心魔，继而审判天下。我快登顶心魔，为何我突然嗅到死亡的气息？难道我登顶心魔后我会死吗？帝释天茫然，在捕捉到心魔之巅气息的时候，他也嗅到了死亡的味道，好像看到自己命运的终结。